新北市政府跟新北市议会为了这个地产的利益，为了都更的这种利益呢，竟然要来直接把古迹毁掉，那直接的违反了文化资产保存法。那我相信这一个是非常明显的违反的事实，所以今天要来到地检署这一边按铃申告，还新北市长朱立伦以及新北市市议会议长陈信进。那事情的经过是，在淡水的这个古厝叫做施家古厝，也就是龙记大厝，它在民国1994年就已经被定为限定古迹，那现在是市定古迹。结果在101年的时候，市政府就宣称说它有一个修复工程，那进行这个修复工程的时候，就把这个房子拆掉了。各位可以看到，这是它本来的样子。本来可以看到还有人生活的样子，然后各个状况都还蛮完整的。那到了工程之后呢，各位可以看到，就它开始在拆了，它上面做了一个铁皮的屋顶，然后就把实际上的屋顶拆掉。但是这个铁皮的屋顶事实上并没有覆盖整个建筑物，所以可以看到后面，这里可以看到后面是没有屋顶的。那在这个情况下，它已经施工到一半，把这个建筑物拆成这个样子的情况下呢，到了今年的年初，新北市议会由市议员吕子昌提案把这个修复预算删掉，而且他在他的提案文里面非常明确的要求新北市政府要停止整修重建，而且呢，他也提到，他也很清楚新北市政府编列预算实际上是要拆除，也就是说他很清楚这个修复工程是要先拆除然后再修复，结果他在拆除之后就把预算删掉，等于是让这些被拆除的古迹就放在那里风吹雨打，到现在已经将近一年的时间，实质上这个古迹已经等于是被破坏了。在这个情况下，我们来到今天来到这里是要要求我们的警调单位要来介入，要来去查一查，像这样子直接的把古迹毁损掉，两边联手，一方面市政府提出一个拆除的假装是修复，实际上是拆除的计划，另外一方面拆完了之后还没有修，市议会就把预算删除掉，所以这个等于是实质上毁坏了这个古迹，所以我们今天要按铃申告。而同时我们也要提出，这不是一个单一的个案而已，这些年来从乐生、从新店的14章、从碧潭吊桥、从新庄的老街、从淡水小白宫，一直到今天目前最危机的就是淡水的施家古厝以及土城的普安堂，这些全部都是在地产炒作的利益底下要被牺牲的古迹，而这一些古迹被牺牲之后获利的这些人目前都还逍遥法外，我们希望他们能够绳之以法，能够被这个法律制裁，所以我们今天要来做这个按铃申告，那也希望检调单位可以尽快的调查这个毁坏古迹的事实。各位可以看到很清楚的，这个古迹已经被拆到这个样子，实质上毁坏了，然后议会把预算删除停摆到现在，所有的砖头像风吹雨打，这是很清楚的市政，所以希望检察官可以考虑。